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罗云熙，很高兴能够与时尚旅游和西旅集团合作，成为汉服回潮二十年的文化推广大使。这次来到古都西安，希望能够在这里多沾一些仙气。西安呢是十三朝古都，呃，西安整座城市，哪怕是一砖一瓦，其实都有它自己的历史，都是真实的在这里伫立了成百上千年的。 那包括我穿的汉服，其实上面也有非常多的非遗的工艺在里边，是一代代的匠人付出了大量的心血传承下来的，当中也蕴含了几千年的秩序和规则在里面，有着自己不变的东西。当我穿上了汉服之后，就感觉自己更加的自信，更加的自豪了。说实话，我觉得我自己每一次穿上汉服之后，都会有一种。 气质上的转变，我今天穿的汉服也是不同朝代的汉服，所以我感觉好像今天一天的时间就做了好几世的长安人。我认为西安被称作汉服之都，其实是实至名归的，因为在我这次整个拍摄过程当中，不管是在城墙上还是在街道上，都会看到很多穿着汉服的行人，而且大家见面的时候呢，还会行那种非常。 具有我们中国传统文化的这种见面礼，我觉得就非常的有汉服的氛围。吃了，嗯，我想想看啊，凉面，然后还有那个叫做油泼面，还有羊肉泡馍，对吧？还有时间的话，我其实非常希望能够把西安的美食全部都品尝一遍。如果真的还有空的话，我希望自己还能够再回到西安。 因为我觉得其实这次或多或少还会有一些遗憾吧，因为有很多美食我没有品尝完，然后有很多，呃，名胜古迹我没有去到。希望我可以慢慢地，然后静下心来地静静地品味这座具有几千年文化的古都。那我其实也希望大家如果有时间或者有假期的话，能够到西安这座古都来，感受一下西安的整个氛围，它的。 嗯，文化也好，他的生活节奏也好，我相信大家都会爱上他的。我认为旅行的意义其实就是暂时的跳出我目前的生活，然后呢，拓宽自己的生活边界，拓宽自己的视野，让自己去看一看这个美丽的星球，看一看我们美丽的国家，看一看我们自己的文化，看一看这些能够让我自己感到自豪、骄傲的。 呃，很多属于我们自己的东西。嗯，这是一个不错的想法。哦。如果真的有机会的话，我相信我会这么去做。它是一件特别有意思的事情，也是一件特别有意义的事情。穿上汉服，到世界的各个地方去走一遭，其实能够把我们自己国家的这种文化输出出去。我觉得作为一个中国人，这也是非常自豪和骄傲的。 预祝汉服回潮二十年活动圆满成功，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带朋友、家人来西安玩，感受最厚重的华夏衣冠文化。